高速路旁，小伙蒙住眼睛，准备横穿危险的公路。然而另一边，费克也拿起了摄像机，准备记录全过程。起初，小伙凭运气成功地穿过了一侧车道。就在费克以为他能成功时，一辆车把人撞开了瓢。现场引起骚乱后，费克立刻离开了。他心中也十分无奈，自己寻找多日，却始终没找到一个运势旺盛的人。离开后，他回到赌场。晚上，一位顾客连赢了好几把。作为赌场经理的他，自然要解决这个问题。于是他走过去，碰了一下那位顾客，趁机偷走了对方的运气。然后那位顾客开始输钱了。解决问题后，费克去见老板山姆。房间里头，山姆戴着头套，直到手下离开后才摘下头套。两人干的生意靠的就是运气，而运气又是极为敏感的，就如之前那位顾客一样，被人一碰，运气就会被偷走。所以山姆非常小心，平常不让任何人碰自己。交谈之中，山姆说自己时日无多，死前想把运势传给老费，让他继承赌场。可费克早已厌倦赌博，直接拒绝了对方。山姆看着费克拒绝继承赌场，十分生气，于是叫两个手下教训了费克一顿。躺在地上的费克明白，自己要想摆脱控制，就必须先干掉山姆，否则自己必定小命不保。但是想干掉山姆，一个运势比他还要旺盛的人，能够在赌局上胜过山姆，这便有了之前高速路上的一幕。偶然的机遇下，费克听闻一场飞机事故中有个幸存者，于是他赶到现场，买通了现场的人员，问出了幸存者的信息。那个幸存者名叫托马斯，他不光是个幸运儿，还是个抢银行的劫匪，所以他的病房外24小时都有警察把守。一天深夜里，费克用安眠药放倒了守卫，成功的救出了托马斯。在逃跑的车上，费克告诉托马斯，他现在已经成了通缉犯，而且之前抢的赃款也都被警察收缴了，所以他让托马斯跟自己混，学习运用运气去赌场捞钱，赢了的钱两人平分。别无选择的托马斯毅然地答应了费克的要求。当晚两人就开始了试炼。费克带着托马斯来到一个地下赌局，桌上的赌注非常大，有一辆好车，还有一栋别墅。费克的资金有限，所以另外两人要求加注，但托马斯立刻就不干了，因为对方要用他的手做赌注。费克鼓励托马斯要相信自己的运势，他连空难都幸存了下来，这点小困难更难不倒他。看着对方如此有信心，托马斯也豁出去了，重新做回了赌注。然而赌局并非牌九，而是比谁更能吸引虫子。三人蒙上眼睛，坐在房间里，看虫子落到谁的身上，谁就算赢家。一番耐心的等待后，虫子真的选择了托马斯，这下他们也有车有房了。两人带着战利品离开后，费克给山姆打了个电话，声称自己不会继承赌场，也不会让对方寿终正寝。这些两人也是彻底撕破脸皮了。很快两人就住进了别墅。一天晚上，托马斯寂寞难耐，给女友安娜打了个电话。然而这一切都被警察监听得一清二楚。在锁定信号位置后，警察立刻赶来抓人。幸好费克机警的及时发现，两人才逃过追捕。虽然两人逃出升天，但最大的赢家还要数阿格罗。因为原本输掉房子的他，在警察的介入下，重新拿回了自己的财产。不过女警莎拉觉得事情没有这么简单，因为鉴定人员告诉她，托马斯是用钥匙进入房子的。为了挖出托马斯的下落，莎拉决定逮捕阿格罗。可对方并不想进监狱，所以提出用消息换取自由。为了让托马斯的运势能够与山姆匹敌，费克带着他去了一个特殊的赌局。那里的赌注不是钱财，而是运势。每个人的赌注是代表着自己的运势的照片，一旦输了就把运气也输了，所以赢得的照片越多，运势也就越旺。两人赶到的时候，阿格罗和警察莎拉已经等候他们多时了。看到托马斯后，莎拉立刻掏枪想要抓人，结果被赌场老板给打晕了。就这样，当晚的赌局作废，费克和托马斯也离开了现场。浪费了一次机会后，费克又带着托马斯来到另外一个赌局。这里托马斯被蒙上眼睛，他将和其他几人一起顺着引路人的声音不断向前奔跑，撞到树就会被淘汰，而最后站立的人就是胜者。赌局开始后，几个人一路狂奔，
很快就有人撞晕了过去，最后只剩下阿格罗和托马斯。托马斯听说还有2个人，觉得胜券在握，故意加快了速度，结果迎面撞上了一棵树。费克怎么也想不到会在这里失手，看着躺在地上的托马斯，费克知道他已经没有价值了，于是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被抛弃的托马斯搭上了阿格罗的车，路上他想拿回照片，但他发现自己的赌注竟然是他自己女朋友的照片，他这才发现是费克搞的鬼。对方发现后直接把他赶下了车。然而照片被输掉后，厄运也开始显现了。安娜生病被送进了医院，身体非常虚弱。为了拿回女友的照片，托马斯找到了费克，并把对方暴打了一顿，逼问如何才能拿回照片。费克说照片已经拿不回来了，因为之前阿格罗和自己的老板山姆赌了一把俄罗斯转盘，不仅输掉了所有照片，还丢了性命，所以基本是拿不回来了。但托马斯不信邪，他决定拿着自己的照片用毕生的运势去赌一把。可费克告诉他，山姆经营赌场多年，赢过的人数不胜数，几十年来运势也从未断过，而托马斯前段时间才刚刚输了一次，现在去挑战无疑是送死。但托马斯心意已决，费克也只能舍命陪君子。然而就在2人行动时，警察莎拉也没有闲着，他查到了坠机现场。那个被买通的人员查出了费克的身份，于是顺藤摸瓜地来到了赌场。在赌局开始前，老人知道就算赢了，自己也时日无多，所以对2人说起了往事。原来山姆是2战集中营里幸存下来的犹太人，凭借这股运势，他赢遍天下无敌手，连曾经躲过地震的费克也不是他的对手。赌局开始后，山姆拿出了安娜的照片，而托马斯的赌注却是费克的照片。所以托马斯知道，一旦输了，自己、安娜还有费克3个人都要玩完。装有5颗子弹的左轮手枪被递到了托马斯的手上，结果第1枪就没有子弹。费克不忍心再看下去，于是离开了房间。山姆接过枪转了一下，正准备开枪，但是被冲进来的莎拉打断了。费克听到一阵枪声后，立刻回去查看情况。房间里，山姆被莎拉打死，莎拉也和山姆的手下同归于尽。原来当时山姆拿着枪想打死闯进来的莎拉，但是第1发也没有子弹，所以反被对方给打死了。冷静下来的托马斯拿了照片，并劝费克和自己一起离开，可费克决定留下。看到对方异常坚决，托马斯便独自逃出了赌场，在一片荒原上奔向了远方。本片将运气具体化，并且用一张照片来代替，一旦输掉便厄运连连。这其实也象征着一些看不见摸不着但却无比珍贵的东西，比如尊严、信誉、品格等。托马斯女友的照片不光是对方的运气，更是托马斯去爱一个人的能力。如果他选择放弃照片，保住自己的小命，那么他便再也无法去爱一个人。所以本片提醒我们，不要轻易的放弃那些抽象但却无比珍贵的东西，因为这些东西一旦失去，便很难再找回。